卡车在运压路机在路口等红灯，不过仔细看，压路机上还坐了两名工人，有说有笑。其实当时除了他们两个，前面车头内还坐了三名工人。压路机上两名工人离地面足足有两公尺，看起来相当危险。前座坐不下去了，总共有五个人啊。那所以说他们两位才会勉强坐在压路机上面。卡车在市区高速行进，两名工人的位置已经高出车头许多，而且完全没有系上安全带。要是车子紧急刹车或是转弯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仔细看车斗上还写着台中市政府建设局，到底当时他们在做什么？原来建设局工人当时就像这样在进行道路铺平工程，因为要用卡车载运压路机到另一个地点，卡车临时故障，施工单位调派另一台卡车支援，但是当时卡车上已经坐了三个人，为了争取时间，于是让另外两个人坐在压路机上，在复兴路那边在补修，还要再赶去补修，不是说没有工作了，车子处理完之后还要赶去补修，另外一台车再去补修，这样子。整个载运的过程被民众用手机拍下，警方强调这样的行为相当危险。乘坐人数超出规定的，或是说不依规定乘坐人数，那我们是当场责令其改正或禁止通行。那另外还要处以新台币3000元以上9000元以下的罚款。同仁的教育训练，一定是要处理要再做的。我身为大队长，这部分没有处理好。这部分我会负担起所有处分的责任。虽然施工单位是为了早点让市民有平坦舒适的行车环境，但让工人冒险坐在后车斗两公尺高的地方，也让其他用路人为他们捏把冷汗。记者王玉德、黄种莹台中报道。